留下屁摇板。可乐，你说句话呀，可乐，你有这功能，你咋不早说呢？以前单知道可乐刚发明的时候，就在药店售卖，是治咳嗽病的。你也没说你能治别的呀，那便秘能治，你咋不早说呢？高法克西比氧气瓶好用，还有胃酸、孕吐，它都能治。要我说，可乐这孩子就是腼腆，这么大的事还不告诉我。可乐发明的时候确实是作为药用饮料发明的，但是经过无数人厂家的改良，可乐早就没有治咳嗽这样的功效了，更别说治便秘和高反了。你要真是嗓子不舒服，想缓解咳嗽，喝可乐根本不管用。市面上各种咳嗽药水、止咳药品又不见效，那怎么办呢？给你们讲个小故事。1926到1928年，国内战争和北伐战争期间，由于当地的气候差异，让不少的士兵患上感冒，咳嗽严重，严重影响士兵的战斗力。而止咳宝因其便于携带，快速被带到了前线，让大军恢复了士气。此后成为了北伐官兵随军必备良药。不少台山籍华侨回乡后便大量采购，买后带出海外，使其远名南北美洲和东南亚一带。这便是他的故事。像现在换季多喝水的同时，家中也可以常备上它特医止咳宝片。大帅，大鹅出大事了，未知病毒开始蔓延，已经有不少人中招了。据了解，大鹅的病毒很棘手，感染后不仅会发高烧，更会引发严重的咳血症状。又来了，基本隔一段时间就有新的营销号来制造恐慌，光我辟谣就已经辟谣了好几次了。什么澳大利亚病毒泄露，非洲出现不明脑炎，哪又出现新的疫情了，全都是营销号为了流量制造焦虑的。这一次也不例外。根据俄罗斯卫生权威机构表示，俄罗斯境内并未出现营销号口中的新病毒，并且咳嗽代谢什么的也只是偶发的个例，而且经调查也确定了原因，就是支原体肺炎引起的咳嗽，被营销号夸大其词，并且引导人们往之前咱们经历过的疫情上面想，真是毫无底线。